欢迎收看新闻快讯。华盛顿邮报在今天向白宫提出请求，恳请美军采取行动拯救困在喀布尔机场的204名记者和他们的家人。这些新闻工作者分别来自华盛顿邮报、华尔街日报和纽约时报。邮政出版商 Fred Ryan 在一封名叫紧急请求的电子邮件中写道，他代表上述的三家报刊，要求国家安全顾问帮助他们安全撤离。但喀布尔机场现在的情势非常的混乱，成千上万民众聚集在停机坪上，有些疯狂的人群甚至趴在正在起飞的客机机身上，希望可以逃离这一个马上就要沦陷的国家。驻阿富汗记者阿利内贾德今天上午分享了一个阿富汗女孩的自拍影片。这名女孩在哭诉中讲述了自己的故事，表示没有人关心我们，担心在塔利班武装组织重新控制阿富汗之后，他们会在历史中慢慢的死去。影片分享五个小时之后，观看次数已经达到了200万次。由于塔利班早期的统治期间，所有妇女都被禁止外出工作或上学，每次外出也都必须穿上长袍，还有有男性的亲属同伴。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也表示，他对塔利班掌控之后的妇女人权问题深感不安。芝加哥周末发生了多起枪击案，导致56人中枪，8人死亡，最年轻的死者只有7岁。案件发生时，他和自己6岁的妹妹被他们的母亲安置在汽车后座的儿童座椅上。7岁的女孩胸部中弹，在医院被宣布死亡，她的妹妹依旧在进行抢救。最年长的死者是一名70岁的女性，在抵达街区的停车场时被2名男性突然开枪射击，随后不治身亡。根据统计，在周日凌晨12点至凌晨4点的短短4小时内，芝加哥就发生了23起枪击案。在本周末之前，今年芝加哥有超过2123人被枪杀，比2020年同期增加了12%。芝加哥警察局今年夏天启动了多项计划，试图抑制枪击事件，并减少街头非法枪支的数量。不过，目前从结果看来，并没有起到明显的效果。海关边境保护局今天在一份声明中说，周末查获了3000多张从中国运往田纳西州的虚假仿制疫苗卡。这些卡片看起来像真正的疫苗验证卡，上面有姓名、出生日期、疫苗品牌以及疾控中心的标志。然而，这些机构表示，这些卡片有拼写的错误、未完成的单词和一些错误的西班牙语。当局已经查获了总计121个包裹。联邦调查局表示，出售、购买或使用此类伪造的新冠疫苗接种卡都是犯罪行为，未经允许使用包括疾控中心等官方机构的印章也将面临最高5年的监禁。近期无论是在 Instagram 或是 Telegram 上，都有不少用户发现有人在出售此类的伪造疫苗卡，价格在25到200美元不等。请继续锁定新闻快讯，掌握新闻的最新动态。